10万6。十几万哈，因为我想要了解这个大概开多久的里程数就造成这样，这个其实已经坏得还蛮彻底的。好，开始了哈。好 ，CIVIC8 代九代社团的车友们，大家下午安。我是 KT 避震器的魏经理，我也忘记好像是礼拜六吧哈，有在这里开直播，对不对？那今天这一款车哈，一样是 CIVIC 的八代。那今天的车友哦，因为降低啊车高降低的幅度有稍微比较多，所以除了改装 KT 的道路版避震器之外，也还有要加装后方的仰角调整器哦。那仰角调整器的部分，待会再来一一跟大家来介绍。因为刚刚在拆装的时候有发现到啊，前面的三脚架的一个橡皮哦，已经有不只是皲裂，也已经有开始有脱落的状况。那我们先来介绍一下原厂的避震器跟原厂拆下来的这些东西有哪里有需要跟车友们一一讲解的地方。好，这个是原厂避震器前面的避震器，它前面是一个麦花臣的悬吊系统，在上座的下方啊，其实它有一个转向的轴承，这个是麦花臣的悬吊。麦花臣的悬吊我们在转方向盘的时候，它的下方啊有一个轴承来负责转向时候的一个转动。那这个轴承哈，其实这款车在2006年、2007年当时啊，一开始上市的时候，有很多的车友有反映说，原厂的避震器就有转向的异音。后来小改款之后，这个轴承就有改善哈。所以这个如果有一道转向的话，第一个要发现问题的就是在这个上座的轴承部分哈。那改装 KT 的话，倒是不用烦恼这样的问题的。因为即便这个避震器没有坏掉啊，这个上座也已经使用的年份也有点久了，里程数有点多了，如果拆装这个上座来沿用，也许有可能会有异音的风险，所以 KT 的话这个上座就有附一个新品，所以这个是 KT 的话是总成件。那改了 KT 之后，不只是高低可以调整，软硬的话也能调整，所以功能性的话会比较多元化一点点。那这个是后方的阻尼筒，这个阻尼筒我也不知道有没有换过，但是作动起来应该还是正常的，它回弹的速率有比较慢，有比较衰退了。那这个上方的话有橡皮，橡皮的话其实原厂这个橡皮啊不太会坏，我们就把它拆来沿用就好了。这个是后方，那这个是后方的弹簧，在这台车它的上方有一个倒三角形的弹簧橡皮，这个橡皮跟下橡皮啊是需要沿用原厂的。那这个是后方的仰角，它没有办法做 camber 的调整，所以改装之后会在这个地方它有一节可以多出来，可以调整这一次的长短度。那可以调整长短之后，就变成它后轮的角度呢可以做调整，所以需要改装后方的仰角调整器。那在改装避震器的时候，一并改装仰角调整器，有一个最棒的好处就是我们可以节省掉定位的一个费用哈。好，这个是后面的部分，那这个是前面，在避震器的下方哈，这个我们叫三脚架，它的名称呢，顾名思义的哈，它是一个三脚，三点有连接，所以一般我们叫三脚架。那这边的话，它有一个接头是接仰角的哈。好，这个。这边的话是有橡皮哈，然后这个橡皮的话，一般来说啊，我们正常开始在损坏的时候，它会裂掉，可是这个裂到已经整个都快脱落了哈，所以这个遇到坑洞的时候啊，一定应该会有打到了一个异音，那也有可能会造成一个定位角度的不精准哈，这个裂掉整个都已经脱落了哈，不只是裂掉。好，这个是已经损坏掉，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好了，后方的安装我们先来介绍为什么要改装仰角调整器。这个是后轮的轮胎，如果车高降低之后啊，这个角度降得越低，这个角度会变得越趴，那轮胎变得倾斜的角度越大之后，这个轮胎的接触地面的面积会变得比较多，这边比较少，所以这边轮胎磨耗的会比较快，所以一般我们车友就会说是吃胎的状况，就是这里的轮胎磨耗会比较快。所以本来假设这条轮胎呢能够开40000公里，因为这里的轮胎磨耗的比较快，有可能是有开10000多公里就已经
就已经需要更换了，所以就有点浪费。所以改装仰角调整器的用意，就是借由可以调整的机构来改变这个的角度。哎，我们正常角度这个角度不吃胎，可是降低之后它变成这个角度，所以可以改装仰角调整器，把它调长一点点，让它后轮的这个角度、camber 的角度能够再正一点点，才不会异常的磨耗。所以这个是改装仰角调整器的用意。那仰角调整器长在，它是长在哪里的？它是在这个地方哈，在后轮的上方。这里这个机构就是后方的仰角调整器，原厂的它不能调整长短，可是改装的这个局部它是可以调整的哈。我们调长调短，它就会改变后轮的 camber 角度了。那像这台车，它原厂有配备是 HID， 所以在仰角调整器的上方啊，也有一个固定吊架，这个吊架就是在固定后方的车高水平的吊架哈，所以仰角调整器的施工的时候也得要注意这个地方。那后轮的话，这个是一个大圈径的弹簧，所以这条弹簧在后轮的乘坐感觉上哈会比较舒适一点点。那上方有一个调整机构，这个调整机构是在一般我们叫 high low key， 是在调整车高用的哈，所以如果车高要很高的话，是把这个调整机构把它调长，它的整体长度变高变长的话，车高就会变高。后方的话，这里有一个筒身，这个筒身也是可以调长调短，可是这个筒身调长调短，它不会改变车高啊，它这个筒身调长调短的用意是在取决于这个弹簧的预展，可是这台车要特别留意哦。它后方的弹簧的自由长度，就是还没有压缩的时候，它是18公分。那我们装好之后，现在来量这个后面的弹簧长度呢，就不能低于17.5公分哈，也就是压缩大概5mm左右而已。如果啊筒身调得太短，它的弹簧预载过多，那这一台车怎么调整都不好做，而且会造成筒身寿命的缩短，也会有不应该发生的异音哈，所以。这台车整个安装零混的重点就是在后方的筒身，千万不能缩得太短，所以这个是这台车要特别安装上要特别留意的地方。那后方的阻尼调整是在后行李箱两侧有一个饰板，我们往中间折就有办法看到这个避震器上座，就从那个地方来做阻尼的调整。好，那这台车的车友还有改装了好多东西，比如说这个是 RR 包，还有改了排气管之类的。那前面的话我们来介绍前面的避震器。前面的话，因为这一颗 1.8升或者是 2.0 的引擎的重量啊，我们弹簧所配置的公斤数是7公斤，那为了希望它整体操控的感觉会更舒适，所以我们前面的弹簧配置的公斤数是配7公斤，而且不是配直卷式的弹簧，它是一个灯笼状的弹簧。那灯笼状的弹簧有一个好处，就是我们遇到坑洞的时候，它在往上回弹的时候的力道啊，会有一部分是往两旁来释放的，所以它作动起来会比较缓和一点点。那弹簧跟弹簧中间的线距，这个线距也会比较开，它的行程也会比较大，所以一样是200mm 20公分的弹簧，它所作动的行程会比直卷式的弹簧还要多出了大概30%左右，所以它的乘坐感觉就会变得比较舒适哈。那前方的话，刚刚坏掉的三脚架是这里，它是在这个地方，它是在这个地方，它的橡皮已经龟裂了哈，所以是从这个地方，那换掉之后就会正常化了。那在避震器的部分的话，它有一些油管固定架，这个是 ABS 感应线的固定支架。这些都是跟原厂一样的位置，那这条弹簧的线距可以看到它是比较开的，所以它会比较舒适一点点。那前面麦花臣的悬吊系统，如果啦安装完毕之后啊，在脚管上方这个银色的齿轮撞托盘，我们记得把它敲紧，记得把它旋紧，就不会有阴影的状况。那前面的部分的话，阻尼调整哈，你镜头拉上来看看，这里可以拍得到吗？这里可以哈，好。这个是8代哈，这里本来有一个饰盖，来从这个地方，它原本是盖起来的，原本是盖起来，所以我们要调整阻尼的时候，这个饰盖往外拉就可以把它拆下来，这里就可以看得到 KT 的一个上座，那从这里就能调整阻尼了。调整的方式，
往顺时针就变硬，往逆时针变软。这一边跟另外一边驾驶座跟副驾一定要对称。好像今天的话，我们大概会调个大概15段、16段左右，因为轮胎是2154、57嘛，哈，所以我们大概会先调15到18段。那后方的话，车友我们都建议车友了，大概也是大概15到20段这个区间，整体乘坐起来的感觉呢都相当的不错。哇，这里车友也改了不少东西耶，这里有负极接地线，这个是爱马龙的电瓶，然后这里有细胶水管，好，所以也琳琅满目改了不少东西。啊，车友们有没有什么问题需要问经理的？没有哈。好，那今天 CIVIC8 代还有加装的后方的仰角调整器啊，前面的话不是改装了，前面的话是因为三脚架已经损坏了，所以我们来做汰换。那如果车友们哦，这一台车啊，哇，光我们这个星期就卖了好多好多车友，那也谢谢车友那么多的支持跟捧场嘛哈，尤其是北部的车友，好多车友都是装 KT 的。那如果车友们哈，有需要试乘，试乘之后觉得满意啊，再来考虑 KT 就好了。如果有需要试乘，再请跟我们的 KT 的小编联络啊，谢谢大家，拜拜。